学了 Scratch 音效之后呢，我们来做一个简单的专案。这边有一些说明，麻烦你自己看一下，操作一遍。那个专案的档案在这里，请按下载。这里有很多档案，不要管它。这边有个下载的符号，按一下下载，然后它存在。这是我的桌面的资料夹，我已经存过一次了，再存一次，存档。存好档以后，打开你的 Scratch， 然后呢按档案，从你的电脑挑选，在你的资料夹里面把它选上，开启。开起来之后，你可以先试操作一次，按绿旗。有背景音乐出来了，到时候你可以改变背景音乐，然后按空白键。我是甲，第一次说话。我是乙，第一次说话。他们有3次对话。我是甲，第二次说话。第二次说话。我是乙，第二次说话。我是甲，第3次说话。我是乙，第3次说话。你按空白键就可以操作了。然后，请你解决的问题是编出他们真正的对话。然后，其他可以改变的，你有照片可以改变，背景可以改变。这边只有2个角色，甲跟乙。然后还有舞台。那这边有积木。还有个任务要给你是，背景音乐怎么把它停住呢？停住在控制这个积木里面，控制停下去。这边有一个停止全部。这到底是放在舞台呢，还是放在甲里面呢，还是放在乙里面呢？什么地方呢？请你试试看。在乙说完话以后，音乐也跟着停止吧。其他的你能变的都可以试着变看看哦。甲和乙的造型，你也可以试着